接下来要跟各位介绍我们要跟各位谈的变动气体。变动气体含量变化，虽然它的含量并不是那么多，水汽当然可能到4%有点多，但是基本上也不会太多，它影响非常大。水汽呢会影响到我们的天气跟气候。我们这一本讲义的后面就在讲天气、讲气象，它们都是跟水有关系的，所以水汽跟天气变化是有关的，它很重要。第二个呢是二氧化碳，二氧化碳会造成温室效应，现在会形成全球暖化，等一下会做说明，到了学期末会做更多更仔细的说明。二氧化碳会造成温室效应，会造成全球暖化，而臭氧是有功用，什么功用？它可以吸收紫外线，它可以吸收紫外线，所以变动气体这三个很重要。它会跟天气变化有关，会造成全球暖化，它可以吸收紫外线，所以我们要跟各位介绍水汽，介绍二氧化碳跟介绍臭氧，因为它们都对我们的地球有深远的影响。 OK， 第一个我们要介绍的东西叫做水汽。水汽就跟天气跟气候有变化有关。地理老师教过什么叫天气？地理老师教什么叫天气？短时间的天大气的状况叫做天气，其中包含天空状况跟降水情形。我后面会教什么叫天空状况，什么叫做降水情形，当然还包括什么高温跟低温，有没有风浪，有多大，温度多高，湿度是如何，那个东西那个是再说了，那就是。而这个天空状况跟降水情形都跟水的三态变化有关系，所以它都是水会影响到我的天气现象，所以叫做天气，短时间的大气状况。地理老师说什么叫气候？什么叫气候？长时间的平均状态叫做气候。我们后面也会提示什么叫天气，什么叫气候。长时间的平均状态叫做气候。所以呢，水汽会对我们的天气跟气候呢有重大的影响。OK， 好，那这边是告诉你说怎么会造成这个现象呢？因为呢，水会有循环，会蒸发，会凝结，会降水。然后呢，生物老师说叶片呢叫做蒸散，所以呢，地老师说河水、湖水叫做蒸发，然后到天上，然后就凝结变云，然后有云就会下雨呢，就形成了我们所谓的天气的情况。OK， 这个是看过去叫水的循环，然后蒸发、凝结、降水。有一个重点 keyword， 重点就是水汽升到天上会凝结。为什么水汽升到天上会凝结呢？这个我后面会教，会告诉你为什么。不过国中是用只知其然不知其所以然的方式告诉你为什么，原因我后面会告诉你。那我就告诉你说升到天上会凝结会下雨，所以带出了另外一个作用，就是从此之后你学过以后你就要记得，只要那个是上升的它就容易怎样下雨，只要那个气流是上升的就会容易会下雨，就是我们后面会告诉你的。 OK， 叫做大气热，水汽有蒸发、凝结、降水，所以形成了我们天气的状况。另外一个也是学测有考过题目，叫做水汽凝结会放出大量的热。理化老师有教，水凝结是放热，水汽凝结是放热。水汽凝结所放的热是大气剧烈天气变化的能量来源。能量来源，我们未来就要教台风。我会告诉你台风的形成需要大量的水，为什么台风需要大量的水？因为水汽凝结会放出大量的热，提供它继续活下去的能量来源，所以台风的形成需要大量的水，这是学测考过的题目。说水汽凝结所放的热是大气剧烈天气变化的能量来源。OK， 这是重点。OK， 就告诉你水对天气会有影响，因为它水会循环、会蒸发、会凝结、会
降水，同时在凝结过程中所放的热是大气剧烈天气变化的能量来源，这就是我们需要理解的事情。OK。